好，我是益盛集团的美容老师滕英。今天我们学习的是这台多功能美肤仪。那么它主要的功效是美白嫩肤、脱毛、祛斑，以及会有辅助功效祛痘、去红血丝。那么接下来带大家认识一下这台仪器的配件。眼镜操作时所配备的眼罩，对客人眼球保护的眼罩，连接电源插座的电源线，仪器加水的漏斗，嫩肤手柄 SR。HR 脱毛手柄。那么脱毛这台仪器为什么能脱毛呢？它主要是利用黑色素对光的选择性吸收，毛干呈黑色，吸收强脉冲光，从而导入毛囊，使毛囊瞬间萎缩变性，从此不再给毛发供新的营养，毛发自动脱落，毛囊萎缩，从此不再生长新的毛发。那么嫩肤祛斑同样是一样的原理，它同样也是利用斑是黑色，面部暗黄呢同样也是色素，它是利用色素对光的一个选择性吸收，使色素瞬间高温，从而爆破成小分子，再通过我们人体的两大途径，一个是内在的新陈代谢，代谢出体外，一个是脱痂的形式，外在的一个途径代谢出我们体内。那么嫩肤的话，通常是不结痂，只是表面有微发红，敷一个冰面膜都 OK 了。但是祛斑的话，分表皮斑相对来说会结痂，但深层斑的话只会通过内在的途径代谢出去，被巨噬细胞吞噬，并不会结痂。好，接下来跟大家一起学习仪器配件的安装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学习仪器配件的安装。首先安装挂架，将螺丝留紧固定即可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仪器插件的上方是贴有标签 SR， 那么所对应的是黄色按钮的手柄，嫩肤手柄。首先用一侧安装，另一侧用手按压。按压后，往内使力，两边卡住即可。那么之前大家有看到漏斗在插件的侧方有一个进水孔。光类仪器每月必须换一次水，加水时将进水口跟另一方的溢水孔打开，将水加入漏斗内，直至溢水口溢水。溢水后，漏斗取下，将溢水口螺丝拧紧即可。那么换水，每个月都必须进行一次换水。换水将放水孔打开，水流进后，把螺丝拧紧，重新加入新鲜的纯净水或蒸馏水，禁止使用矿泉水或自来水。另一侧手柄的安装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手柄前端有黄色金属，那么是对应前方正负极金属点。在仪器的侧方，加水孔的下方为电源插座、电源线的接口。
好，接下来我们学习界面的调节以及操作。首先将电源线连接电源插座后，开启电源开关，此处为指示灯，灯亮起说明仪器正常运行。仪器开启后，屏幕显示如下界面，点击字母进入主界面。主界面大家可以看到分为两种，一种是 OPT， 一种是 SHR。OPT 呢，就是我们常用的嫩肤、祛斑、祛痘、去红血丝以及面部的脱毛。那么 SHR 就是我们所谓的冰点无痛脱毛，也就是针对腋毛、腿部、手臂的一些快闪脱毛，真正的冰点无痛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上面有脱毛、嫩肤、祛斑、祛痘、去红血丝。左侧有4个文本，那么4个文本可以调节为中、高、低能量，去针对所有类型的皮肤去解决。但正常情况下，我们都是使用文件夹1进行操作。文件夹1，脱毛调至6，手脉冲6.5，脉冲间隔15，增量0.6，间隔1，能量调至13，制冷调至最大。点击准备，手柄灯亮起，即可开始操作面部脱毛。参数大家如果说在后期仪器有参数调乱的情况，大家可以根据即时现在所调的一个参数去给客户操作。第二个嫩肤，嫩肤脉冲个数5，手脉冲4.5，脉冲间隔15，增量0.6，间隔1，光能量调至10，制冷调至最大。准备，即可开始操作嫩肤项目。操作完毕后，点击待机，祛斑，脉冲个数5，脉冲间隔5.5，延时可以调至18，增量0.6，频率1，光能量从10艾开始调节，制冷调到最大。准备，灯点亮后可以开始正常操作祛斑项目。那么所有的参数调节区，我们所设定的光能量都是属于一个基数，必须根据客户的反应以及它的承受力度去调节能量。正常情况下这都是基数，可以慢慢的往上调节至客户能承受的一个力度。制冷无论什么情况下永远是调到最大值。那么在仪器的下方大家可以看到有2行数字，那么就是第一行是本次操作的出光次数，下面一行是仪器总共所出光的次数。此键为清零键，长按即可将次数清零。此处为仪器内部温度显示，水流。准备，这是手柄的状态显示灯，准备后此灯亮起，返回。那么 SHR 为冰点无痛脱毛，频率可以调至6，正常情况下都不可超过8。那么能量都是从20起步。左侧同样为20，2个都是相辅相成，降低或者提高都需要2个同时调节。那么下方跟 OPT 的界面一样，本次出光次数、总共出光次数、温度、水流、手柄状态显示灯、待机、准备、返回。上面同样是5个文件夹，但我们通常情况下使用文件夹1。
操作完毕后，返回主界面，将仪器关机。接下来进行面部嫩肤的实操。在实操前，首先将顾客身上佩戴的金属物品取下，操作时手上也不可以带有任何的金属物品。进行普通洁面后，调节界面，点击准备，手柄探头灯亮起，涂抹冷凝胶。均匀的将凝胶涂抹于面部。另一侧手作用于定点太阳穴，从下巴中线根据肌肤纹理切记，当操作至眼部前骨四周，用洁面巾遮盖眼部，保护客户眼球。一线完毕后，二线叠加。第三线，一个格挨着一个格走。第四线，第五线，第六线。第7线，额头可以横向操作，一个格挨着一个格，开始操作。嫩肤一侧脸操作3到5遍，再操作另一侧脸。祛斑同样是一样的方法，只不过在有色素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着重多打几发，将色素提出表皮，方便巨噬细胞的吞食。那么操作完毕后，将面部剩余产品擦拭，利用冰镇面膜进行修复以及镇定即可。好，接下来进行面部脱毛实操。那么面部脱毛主要是包括唇毛、眉间、发际线、后发际线。那么我们今天实操的是唇毛。做唇毛之前，首先将顾客身上的金属物品取下，进行普通洁面后，将冷凝胶均匀涂抹于治疗区域，少许的冷凝胶即可。调至脱毛界面，调节好参数。制冷开到最大，准备脱毛手柄灯亮起，开始操作。左右交替开始操作，直至毛发有微微的烧焦味，颜色加粗，皮肤发红为止。操作完毕后，点击待机，使仪器处于关闭状态，将面部剩余产品擦拭干净即可。切记，操作过后禁止使用冷喷以及镇定的产品进行镇定，因为热胀冷缩原理，毛孔打开了，吸收光能量进去。如果说你再利用一些
冰的去刺激毛孔收缩，那么相对来说它的效果会降低很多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进行手臂脱毛的实操。那么在脱毛之前，首先要进行将毛发剔除。那么剔除的根基有根据顾客的一个毛发浓密以及颜色去决定。如果说它的毛发相对来说会比较浓密，那我们给它剔除，但一定要切记，剔除要留有一个小小的毛干去吸收光能量。那么如果说它的手臂毛发是属于相对来说比较稀，颜色比较淡，那我们可以直接开始操作。操作前，首先将冷凝胶均匀涂抹于操作区域，薄薄的一层即可，不需要太多。腋毛、手臂、腿部都是选用 SHR 冰点无痛脱毛。将能量调节好，点击准备按键，操作手柄灯亮起，按下手柄按钮即可开始操作。快速滑动状态，但一定操作过程中1、2、3好松，2、3好松，1、2、3。操作至皮肤发红、毛发微卷、有微微烧焦味即可。在操作过程中一定要切记，手柄的探头表面一定要紧贴客人的肌肤，不可悬空的状态进行操作。那么操作完毕后，将顾客手臂多余产品擦拭干净即可，将仪器待机关闭。那么操作完之后，术后注意事项非常重要。像做完嫩肤，一定要注意多补水、多防晒，这是最重要的。那做完祛斑，除了补水、防晒之外的话，一定要注意每天坚持擦 EGF 或者是带有活性的冻干粉。脸上表皮斑有结痂的，禁止用手脱落，一定要让它自然代谢，然后自然脱落。那么做完嫩肤，晚上一定要切记，当天晚上不可用沐浴露或者洗面奶去搓洗当天白天有操作过的地方。那么面部脱毛同样是一样的道理，多补水，多防晒。那么仪器使用范围虽然广，但是还是有禁忌人群，像孕期、重病者、皮肤传染病者、面部有创伤者都禁止操作。面部有假体、有注射假体的话，尽量不建议操作。有注射过玻尿酸或者是蛋白线的话，尽量是3到6个月以后再操作。那像经期的话，尽量避开经期，因为经期相对来说敏感程度会提高很多。